大家好，我是胡彪胖子啊，今天又给大家带来了一些开箱啊。啊，这是我今天到的一个快递，等一下把这个顺丰的盒子拆给大家看一下啊。还有一个这个盒子，嗯，还没有把它打开上一把，因为已经视频太长了啊。先把这个拿来看一下，具体都有些什么东西。这个的话是个什么东西呢？我最近也没有买什么东西呢。弄了一个这么大的盒子，好夸张啊！为什么要弄个这么大的盒子呢？哦，这个是那个拍卖场的，嗯，拍卖场的收费单子啊，证明你这个成功是在他这里拍的。嗯，拍卖场，官方拍卖场，大家可以看到啊，大家能看见吗？这里写的102.70元，啊，一张纸，申请退货的话也需要这张纸啊。这是拍卖场送给你的一个袋子，这种袋子你买对也要1块钱嘛，放边上吧。拍卖场用的材料就跟泡沫就不太一样了，用的是这种类型的泡沫，这种更轻一点。要放起来啊，这是拍卖场到了一批货，大家看看这边是什么，这是70块钱，到手是100几块。啊，这是一个拍卖场的标志袋，是编号袋啊。这是第一个是什么？绍兴啊，看得见吗？绍兴通宝，把它稍微调小一点啊。绍兴通宝，哎呀，真的是太丑陋了。绍兴通宝，据说啊，人家已经把这个绍兴通宝从南宋钱里面给它踢掉了，因为它太给南宋钱丢脸了。这个是什么呢？这个也是个绍兴啊，绍兴元宝啊，这个是绍兴通宝，这个是绍兴元宝，通宝和元宝不一样啊。这个是有背的，一般啊，这个是背元还是背什么？好像是背一个，总归是有背的，反正所有的这个都是有背的折钱啊，这都是折耳的啊。这个钱是折，小瓶比较贵，折耳是比较便宜。啊，其实这一枚钱还是很不错的。首先，它的字口非常清楚，啊，肯定不能说漂亮，它只能说是清楚，字口很清楚。而且这个钱明显是没有清理过的，啊，是值得去清理一下的，啊，因为这个建言通宝，你看这个建言，这建言这个品相的已经算还可以了，因为我之前弄了几枚都还不如这个品相啊。建言通宝，我们再看这一枚。这又是一个建言，但是它的那个品相不太一样，而且这个有点朱砂锈了啊，这是朱砂锈，嗯，里面已经开始起结晶了，这里开始起结晶了，啊，就是它没有起出来就被人家给开出来了，啊，这个应该算还可以，这一枚看着不太行，但实际它真的是个美锈的，啊，因为这个应该就不太亏了啊，这也是个建言。啊，这个好像有可能有板，它那个言字好奇怪，斜的。嗯，到时候我去对一下建言的板啊，南宋钱。哎，这个币不对，这个币是有弧度的，你看，这个叫背，这个叫就是反锅还是什么东西啊？它这个是个有弧度的，你看，这个弧月圆形的，就是类似这种月圆的啊，像这种。啊，我可以把那个到时候发在公屏上给你看一下，好像是那个版的，我到去查一下。这个的话是什么版？啊，什么版？啊，这一个又是个绍兴啊，绍兴真的是烂了啊，绍兴啊，绍兴真的是烂了，绍兴元宝这个边道坏了啊，这个边道坏了，这里应该是铸缺，这个地方是有铸缺的。嗯，其他看上去的话就那样吧，听一下声音，哎，果然有铸缺有裂，它的声音非常差。非常差，非常差，这个声音就清脆亮丽很多。你看这种的声音就好啊，这几枚钱不错的声音就不错，这两枚就这枚就明显，这枚比这枚好一点，这枚声音已经哑了啊，它有铸缺，它声音果然就哑了，这个听得非常明显啊。这个是个用大理石做的啊，这个是一个，这也是个绍兴。这也是个绍兴，这个绍兴就比较糊了啊，
背什么就看不出来了，不知道背啥，没有背吗？光背绍兴。这个琴的质量是可以的，它的声音没有问题。这个是个大的，又是个渐延，而且这个就妥妥的是个扩源渐延了。扩源，这是扩源是逃不掉的，但是可能渐延扩源不是什么好板。我去摸一下它这个字，好像还不错诶，它这个锅也是很明显的，字也不错，只是这个文字被锈挡住了啊。这个我有能力把它清出来的，应该不，最近应该不会清，我过两天会去一个上海的大神家里面去学一下，看怎么清理钱币啊，倒是配一套那个就是清理钱币的一些工具啊，这个东西可以给它搞一下，到时候有了工具的话再清起来会稳当一点啊，再来清这些折钱啊什么的。到时也会给大家出一些清理类的视频啊，如果大家有什么不懂的也可以问我啊，反正倾尽所能吧，我也学了多少就讲多少。差不多就是这样，这个就是八个南宋的钱啊，八个南宋的钱70块钱，到手100零几块，单个的价格应该是在15块钱不到啊，13块钱12块钱吧，这个钱币啊，你们在直播间买这个价格是肯定拿不到的。我之前在直播间这个的话，它一个就得卖到70-80块，60-70块。不过现在可能没那么贵了，最近南宋应该是掉价了啊。因为去年他们把这个币炒起来，但是呢，今年的话可能没什么人接盘吧，这个价格是往下走的。最近价格往下走的钱币，南宋的肯定是算一个啊，还有就是那个大关的价格，最近其实是有点下滑的。但是小瓶的大关是涨价的，大的那个大关是有点降价的，没有往上涨啊。我是胡哥胖子，如果你觉得我讲的还有几分道理的话，欢迎点赞关注啊，拜拜。